咱们讲个啥？你要讲个啥？我要讲个小老鼠做蛋糕，快到新年了，小老鼠想做一个蛋糕，加上圆溜溜的鸡蛋，白白的面粉，香香的牛奶，甜甜的糖，还要搅一搅，拌一拌。搅一搅，拌一拌，再放到烤箱里烤一烤，然后，蛋糕做好了，我起的真香。然后，小猫和小兔子，到小老鼠家来吃蛋糕了，过生日吃蛋糕。故事结束了，好了，好了呀，好了。